嗨大家，我今天跟妈妈要来逛统一板级的周年庆，让我们现在刚吃完午餐，等一下就要开始逛街咯。原本今天想要用那个小伙送我的三轴稳定器跟麦克风，但是因为下雨，所以我就想说算了，等天气好的时候再来试用看看吧。题外话，大家喜欢我今天的造型吗？是一颗火龙果。这个好可爱哦。小胸章，好可爱！来，给他亲的。猫咪超可爱的。这些很漂亮，好可爱。这两个可爱，好可爱。对啊，他们都很可爱。我蛮喜欢的。我该买的今天买了几个？好，今天就有200。好，很容易。好好。你觉得要不要买一件给你？我觉得可以。小鹿系列的隔壁间。这件可爱耶，这是 S 吗？妈妈满意。真的 S， 所以你可以跟最一人买一件790的。对啊，好可爱啊。可是你看他这边做这样子就是比较瘦身。对啊，可爱。那这个小鹿这个 size 就可以了吧？可以。快乐的妈妈在这间买了3件。下一站路痴是在这里还是上面？上面不知道。穿搭你的这个被什么快走火终于买到了，加湿快送保温瓶，划算。你拍个快煮锅的保温瓶。我们现在家里的其他锅盖可以共用，这一组的话还有送锅盖。先把它吃好了。对对对，你锅比较浅，比较高，所以你如果说有时候煎完豆腐你要做红烧加点水，它的高度比较够。买完了。刚换到热腾腾的折价券，恭喜恭喜！我们现在逛着逛着来到星光三月，然后发现有一个野兽湖奥蕾，所以我们去看看吧。妈妈本来以为这边有日本展，结果被我发现有野兽湖奥蕾。嗯，这边只要99块。现在在美食街休息，然后等一下应该就会回家，因为今天主要是逛班级的周年庆而已。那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帮我点个喜欢，最后别忘订阅我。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